家好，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布莱克每天都在学习中，研究机器学习可以帮助大家理解这一领域。以下是我的分享：机器学习是什么？机器学习是一个人工智慧 AI 的分支，它致力于开发能够通过经验学习并改进自身性能的算法。换句话说，它是让机器可以从数据中学习并自主地做出决策或预测的技术。机器学习的目标是训练机器模型，使其能够从数据中识别模式，并做出有用的预测或决策。如何学习机器学习？学习机器学习需要掌握一系列的技能和知识，包括数学、统计学、编程和机器学习算法。作为好朋友，我建议按以下步骤学习机器学习：建立数学和统计学基础。机器学习涉及大量的数学和统计学知识，包括线性代数、微积分、概率论等。如果有兴趣，应该先建立这些基础知识。学习编程，编程是机器学习的重要工具。如果有兴趣，应该掌握 Python 等流行的编程语言，并熟悉相关的库和框架，如 NumPy、Pandas 和Scikit-learn。深入研究机器学习算法，需要学习不同的机器学习算法，包括监督式学习、非监督式学习和强化学习等。了解每种算法的适用情境和运作原理。实践和项目，最好的学习方法是通过实际项目来应用所学知识。学生可以参与竞赛、研究项目或解决现实世界的问题，以获得实践经验。持续学习和跟踪发展，机器学习领域不断演变，所以学生应该保持学习的态度，关注最新的研究和技术可以应用的方向。机器学习具有广泛的应用领域，我会鼓励有兴趣的学生探索以下应用方向：自然语言处理 NLP， 机器学习可用于文本分类、情感分析、语言翻译等 NLP 任务，帮助提升自然语言处理的效率和准确性。计算机视觉，机器学习在图像识别、物体检测、人脸识别等方面有广泛应用，可用于图像和视频处理。医疗保健，机器学习可用于医学影像分析、疾病预测和基因组学研究，有助于改善医疗保健服务。金融领域，在风险评估、投资组合优化、信用评级等方面，机器学习可用于金融业务的决策和预测。自动驾驶，机器学习在自动驾驶汽车中扮演关键角色，帮助车辆感知和应对不同的交通情况。推荐系统，机器学习可用于个性化推荐，例如在电子商务平台中推荐商品，或在媒体平台中推荐内容。总之，机器学习是一个具有无限潜力的领域，可以应用于各种不同的领域和产业。作为老师，我鼓励学生学习机器学习，因为它不仅是一个具有挑战性和有趣的领域，还具有广泛的职业机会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，2023年9月26日。